上世纪20年代是中国电影产业发展的第一个高峰，在这期间，各个电影公司拍摄了不少的古装电影，但是留存到今天的屈指可数。这些电影在今天已经不只是单纯的电影，而是弥足珍贵的史料。今天就给大家推荐一部1927年的古装电影《西厢记》，由著名的侯耀导演。这是中国最早的古装电影之一，在服装、步伐、动作方面都可以看到传统戏剧的样子。电影的原版胶片在1932年被烧毁，在中国仅保留着一个40分钟的残本拷贝。1994年，香港电影节征集到了欧洲当年放映过的法语残本，经过修复后能够播放50分钟不到，是目前最全的一个版本。这部电影虽然是无声默片，但在当时已经是1等1的大制作。除了去江南多地实地取景外，打斗的场面甚至调用军队来协助拍摄，剧情和表演也十分有趣。特别是张生在梦中意淫自己用大毛笔去救崔莺莺，更是极富创意。谁能想到类似哈利波特遇见飞行的场面，早在1927年就出现过。这也是中国首次把特技加入到电影中，这个毛笔的特技镜头将永远地载入中国电影历史。故事讲述了唐朝的崔相国病逝后，老夫人就带着女儿崔莺莺护送相国的灵柩前往家乡安葬，中途暂住在了普济寺中。崔莺莺年方19，貌若天仙，针织女工，诗词书算无不精通，可谓是个绝代佳人。这天进京赶考的穷书生张生途经普济寺，听闻这古刹优雅清爽，便下马进寺中参拜。在回廊的小桥处，恰巧邂逅了在寺中玩耍的崔莺莺。见崔莺莺举止优雅，生得天香国色，临去前的回眸一转，更是让张生心诞神摇，差不多已经算是丢了半条命。张生为了能和他再见上一面，不惜花费银两向方丈求得靠近西边的一间厢房。此时莺莺的贴身侍女红娘来找方丈询问举办法事的日期，张生借机向他打听莺莺的事，但是遭到了红娘的呵斥，说我家小姐是大家闺秀，家中要求相当严格，可不许你再来胡说。张生回到房里后辗转反侧，怨不能恨不成，坐不安睡不宁。一天见莺莺前来花园烧香为父祈祷，张生就在墙外即兴赋诗一首：月色融融夜，花阴寂寂春，如何零号破，不见月中人。莺莺听见后随即和了一首：兰归酒寂寞，无事度芳春，料得行吟者，应怜长叹人。大喜过望的张生欲翻过墙头去找他，但莺莺怕母亲撞见，便赶紧离开了。他自见了张生情思不快，茶饭少进，真是好句有情连夜月，落花无语怨东风。不久后，强盗孙飞虎得知已故相国的家眷借居在普济寺，于是心生歹意，率人将普济寺包围起来，强迫方丈交出崔莺莺以及全部的财宝，否则就把寺中的人全部杀掉。老夫人坚决不肯自己的女儿被贼人辱没，于是心生一计，许诺谁能杀退孙飞虎，谁就能和自己的女儿成婚。方丈在大殿前当众宣布后，张生自告奋勇，说自己有退兵之计。他一边让方丈和孙飞虎周旋拖延3天时间，另外一边写信给好朋友白马将军求援。3天后，白马将军率大军赶来后，经过一番大战，最终击败了孙飞虎，解除了普济寺的危难。而张生回到寺里后，夜间梦见了孙飞虎前来抢夺走了心爱的莺莺。情急之下，他将手里的小毛笔变成了大毛笔，然后骑着这支笔飞快地追上了孙飞虎，并将其一举击败。正要抱得美人归的时候，梦却醒了，提笔退千军，没想到只是南柯一梦。这时老夫人邀请张生前去赴宴，张生想着好事将近，心情甚是愉快，莺莺也在房中精心打扮。不料在宴席上，老夫人却食言赖婚，要求张生必须高中状元才能来娶莺莺。如此一来，就正应了张生的梦，一切都是水中月，镜中花，到头来不过是竹篮打水一场空。第二天，张生只能和莺莺依依不舍地分别，这一别不知是何年何月才能相见。碧云天，黄花地，西风紧，北雁南飞，晓来谁染霜林醉，总是离人泪。这部电影表面讲的是西厢记，实际上是在反讽西厢记的故事套路。因为像西厢记这类屌丝赢得白富美的故事，本身就是一些在现实中不如意的书生文人意淫出来的。曹雪芹在《红楼梦》中就借贾母之口批判过，说这一类书开口就是才子佳人书香门第，父亲不是尚书就是宰相，生一个小姐必然是爱如珍宝，这小姐定是通文之理，定是个绝代佳人。只因为见了个清俊点的男人，就父母也忘了，书里也忘了，哪一点还像个佳人？满腹文章的才子也公然去翻墙做贼，可见这编书的是自己塞了自己的嘴。编这种书的，一是嫉妒人家富贵，编出来污秽别人；
另一个是他自己也想有个家人，所以编出来取乐。实际上不要说那些失礼大家，就是我们这种中等人家也没有这样的事。说白了，书生就是爱意淫扯淡，所以电影故意把张生塑造为一个眼神举止都比较猥琐的穷书生。书中的一见钟情在电影中几乎已经成了见色起意，甚至张生还在梦中意淫提笔退千军，这些都是讽刺书生和《西厢记》这样的故事套路。但《西厢记》的文学艺术水准是非常高的，这一点还是要辩证的看待。以上只是我个人对这部电影的一些看法，如果有不同观点的朋友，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